交通部观光局首次在北美地区举办品尝台湾美食之旅活动，邀请到三位顶尖厨师到台湾体验在地美食，而且观摩烹饪技巧。洛杉矶意大利餐厅名厨维格尔，他就在推广活动上融合台湾特色食材与意大利美食元素，创造出独树一格的菜色。而美国名厨们，他们也分享在台湾的行程跟体验，宣扬台湾美食文化。位于洛杉矶巴沙迪纳市的知名意大利餐厅，平常原本就门庭若市，但在这一天人潮更达到前所未有的巅峰。小小空间内挤满前来品尝具有台湾特色意大利料理的民众。这家餐厅的主厨维格尔与另外两位分别来自温哥华及纽约的名厨，去年底到台湾参访八天，不但学到道地的台湾料理，包括手磨客家擂茶、制作小笼包以及新鲜豆腐，也品尝夜市千变万化的台湾小吃。因此这回他们回来的首要任务，就是要用更精湛的厨艺来丰富大家的味蕾。I think that when it comes to Italian food, it's a lot easier because they share a lot of similarities between like Chinese and Asian and Taiwanese food and then Italian food. So you have dumplings where they have raviolis. They have spaghetti as you guys have like different like rice noodles and that. So it's actually pretty easy to use the same style of ingredients, just using different techniques for it.厨师将烤好的披萨从烤窑内铲出，餐厅内瞬间香味四溢，结合了台湾及意大利特色的食材，赋予这道料理更多元的口感。一旁的火烤全乳猪也十分到位，外脆内嫩的弹牙口感让在场饕客们赞不绝口。紧接上菜的还有这几道融合台湾传统八高创意的甜品，结合意大利口味的台式小章鱼，以及撒上青葱的意大利面等各式各样的创意料理。我们也透过这个各大旅行社，还有这个主流的 travel leaders 哦，他们大概有5000位的这个业者，然后来销售台湾的这些美食的观光产品。那希望这样的方式哈，可以有带来不同的一个成效。那此外，也就是这三位厨师到台湾去的这些整个行程哈，也拍成一个类似一个短片，台湾美食的短片那即将会在2月份在美国的 Discovery 频道来播出，也希望各位观众朋友锁定哈，看看台湾的美食在美国主流的大主厨的眼光之下是什么样的风貌。这三位名厨在台湾的点点滴滴将透过节目在美国频道放送，届时宝岛的风土民情与美食文化将毫无保留地呈现在观众眼前。这次首度举办的品尝台湾活动，不但开启跨国美食交流之路，更成功提升台湾美食在国际上的知名度。台湾宏观电视张琼文，美国洛杉矶采访报道。